这里哀嚎什么呢啊？怎么了啊？难道又对这个家不满意了？这刚出院，你知道你这个糟老头子花了多少钱吗？花了15万啊，动手术，这可是我们家的全部积蓄，你只会连累我们呀！儿媳妇呀，你就别再多说了，我知道花了那么多钱，现在我这个腿确实疼得厉害。我这腿好的时候不是经常给你们干活吗？行了，那是以前，你还在这里提呢啊！我现在我看见你我都儿媳妇，你别再打了，别再打了！死老头子啊！给我出去！哎呀，打死你啊！别再打了！你说说你这个老头子都活了大半辈子，你还活着干什么呀？这后期还要给你拿药，还要做钢木，不都得花我们的钱吗？你呀，还不如死了算了呢！儿媳妇，你别再打了！这我儿子那么孝顺，给我看病，我知道花了你很多钱呀。可是我这寿命，他一天不死，那我也没有办法呀。别打我了！你个死老头子啊，敢拿你儿子压我是吧？我怕他们！别再打了，别再打了！气死你！打死你啊！你这样真的会把我打死的。打死你活该！还没地方，你呀直接找个坑跳里面不就行了吗？看见你这个样子就烦，没点心情。干活去，把家里的饭做了，把那衣服都给洗一洗，扫一扫地。走，我看怎么收拾你！我去干活，我去干活。今天啊，正好出差，路过我们家门口。我这已经有很长时间没有回家看我爸了。这我爸身体生着病呢，也不知道在家里面怎么样了。正好有一阵这时间啊，我回去看看他。嘿嘿。老头子，我跟你说，好好的干，要不然饭都别想吃。想偷懒，我就看着你，我跟你说。知道了，儿媳妇，知道了。爸，妈，哎呀，我回来了。爸，你看你这身体还没好呢，坐在那里休息一下。去吧哈，来坐那里。大鹏回来啦。是呀。来陪爸说说话。爸呀，老是想运动运动。你现在身体没好力量呢，来扶爸坐那里。爸，你看看你，这真是的。现在啊，身体最重要，知道吗？对，我呀，大鹏，你不知道，我在家把爸照顾得好得很。谢谢你呀，小雪，在家里呀照顾爸辛苦了。爸，这么长时间了，感觉身体怎么样？比以前强多了吧？儿子，还行，就是啊，就是小轩把我照顾得非常好。对，这咱爸在家就放心好了。今天啊，我还给他炖了鸡汤呢，我可孝顺咱爸啦。这就好，这就好。爸，小雪，你们在家里面有什么需要的，尽管跟我说。我这在外面工作，挣的有钱，你们别担心花钱，知道没有？行，到时候一没钱了，爸需要我就给你打电话哈。好。你给爸先说话，我去给爸端鸡汤，让他身体啊多补一补。哟，喂，啊，张秘书，哦，是，哦，现在就要呀。那行，我现在就马上把那合同啊给送过去。好嘞。哎呀，咋了，大鹏？我今天啊就不在家了，我那个合同啊非常重要，现在人家马上就要呢，我这还得赶紧走呢。你这刚到家一会儿，不多待2天呀？不待了。爸，你呀在家里面多照顾好自己，天气凉了，知道没有？那我就走了。儿子，爸，
爸，这大鹏要出去挣钱呢，这不挣钱，这拿什么给你看病呀？是不是？爸，哎呀，我知道你想我有时间了再回来看你哈。我走了，爸。行，你就放心好了哈。爸，你怎么咳嗽起来了？大鹏，咱爸这几天可能有点着凉了，老是咳嗽。我已经给他买过药了，你呀就放心好了。那行，我先走了吧哈。行，慢点啊，我们就不。啊，你咳什么咳呢？你是不是想跟你儿子暗示什么呀？我跟你说，要让你儿子知道点什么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打死，知道没有？记着了没有？知道了，儿媳妇，我什么话都不会说的，你就放心了。算你识相。哼，我跟你说哈，你儿子这一年四季都在外面打工，只有我自己在家里。你呀，再敢出什么幺蛾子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听见没有？听到了。愣着干什么呀？还不赶紧干活呀？像老太后一样伺候你，门儿都没有！我跟你说。行，我走。脏兮兮的身上。喂，妈，今天我们去吃那个披萨行不行？呀，哎，这不是大鹏吗？啊，大婶，你这玩呢？又要走啊？这出差呢，急着有事。那你爸那病好利索没有？差不多了。这小雪在家里面还给他炖着鸡汤呢，身体啊倍儿棒。不对吧，大鹏？那妈，大鹏哥，这没啥事，咱先走吧。这有什么呀？你不让他知道他爸怎么死的。妈，别管多闲事。大婶，你没把话说清楚呀？这怎么了，我爸？啊，没啥事，大鹏哥，先走吧。啥没啥事啊，小燕？大鹏，我也不怕得罪人了，我就跟你说实话吧。你那个爸住院回来，你那个媳妇儿老是打他，不是打就是骂，还把你爸干活，你都不知道你爸是怎么过来。不可能吧？这我刚才才从家里面出来。哎呀，假装的，你媳妇儿可会装了。这你爸多好的个人呀！你不相信算了，走。大鹏哥，这不瞒你说啊，这你不信，你可以回去看一看。这我妈我们两个要是骗你啊，这一件都值。我们走了。这他们说的和小雪做的反差那么大，不行，为了我爸呀，我还是信其者有。儿媳妇，对不起就完了吗？你知不知道我这鞋子还有我这裤子8000块钱呢？现在给我弄脏了啊！你说怎么办？哼，我看你啊，这2天是欠收拾了，没打过你是吧？儿媳妇，你不要打我，我的病还没好呢。你脏了，我给你洗一洗可以吗？哎呀，儿媳妇，能洗得了吗？你别再打我了，行吗？别打了，儿媳妇，我这身体受不了你这样打呀。我说我爸，他每次我一出门就咳嗽，每次都咳嗽。原来原因在这儿。你不能再打我了呀！你不能再打！叫你弄脏我的衣服干什么？真没想到，张大师他们说的竟然是真的。小雪啊，小雪，给我住手！爸，你怎么摔倒了呀？来吧，赶紧起来！来，哎呀，小雪，装够了没有？你这怎么不是刚走吗？怎么回来了呀？哼，爸，赶紧起来！儿子，你回来了。爸，对不起，我回来晚了，让您受苦了。儿子，没事的，都是爸爸不好。小雪，没想到你可真会装呀，表面一套，
背后一套。你说说你，这我一走就在家里面打我爸，虐待我爸，我这一回来说这么好那么好的，怎么着？我爸是对不起你了吗？这我也是为了这个家着想呀。你说他上个月啊一下子花了10几万呀，那可是都是我们的积蓄呀。让他干点活怎么了？让他干点活怎么了？你也知道他还生着病呢，他现在多大了？70多了，还能干什么呀？这以后啊，他只能享福了，你知道没有？我告诉你，当初我们两个结婚，那彩礼钱你们家要30万，是我爸每家每户给人家就差磕头了借来的。现在咱们日子过好了，可不能忘了以前咱爸对咱们是怎样的。还有你们娘家，你弟弟他想买个车，找你借钱你没有，是我爸也给你出的钱啊。那个钱我记得好像没有还回来吧。当初你来我们家的时候，给我爸又是嘘寒问暖又是倒水的，我爸也就是因为喜欢你这一点，才拿那么高的彩礼把你娶进家的。我爸他一个人从小把我拉扯大，他不容易。我爸他怎么走，全部都是为了我好，这没想到却落到这个下场。是我对不起我爸，没有娶个好媳妇儿。对不起，小雪，我看现在咱们呀已经不用装了，也把话说开了，离婚吧。大宝，我们不能离婚。你看在2个孩子的份上，就原谅我这一次。我知道爸为这个家付出太多了，我现在是一时鬼迷心窍，你就原谅我吧。我们不能离婚，一离婚人家会看不起我的，大宝。好了，这些话我肯定是不会相信你的，你呀就骗鬼去吧。我相信咱爸也已经恨透你了。我大宝，爸，我求求你了，爸，你就原谅我这次，我以后再也不会这样对你了。你就帮我说说好话行不行？我千万不能离婚呀！行了，赶紧给我走，滚！大宝，好了，儿媳妇，快起来吧。大鹏呀，教训这孩子，平常对我很好的，可能是我这次生病啊花的钱太多了，这样我心里都清楚。孩子呀，可不要和小雪离婚，不讲大说，只要你们过得好啊，俺就开心了。小雪，你听到了吗？咱爸到现在还为你说话呢，咱爸原谅你了。谢谢爸。好了，孩子，别再说了，咱们一家里啊，幸幸福福的，快快乐乐的在一起就好。行，你陪爸说，我去给你们做饭，我以后什么都干完吧。行，我去。走吧，咱们坐那里歇着。行。